大侠霍元甲释小龙版陈真被诟病，小李连杰是扶不起的阿斗。当然，正所谓梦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等27集开外，释小龙饰演的陈真出现的时候，小梁也终于慢慢看开了，就不能将大侠霍元甲当成一部很爽的英雄片来看，否则是真的要扎心了。虽然陈真这个人物在历史上是杜撰的，但是这个塑造出来的角色却非常的有魅力，尤其是霍元甲被害以后，以陈真为主角的影视剧作品也不少，忘记是哪一部影视剧了。梁小龙饰演的陈真一脚踢碎了东亚病夫的牌子，那个动作真的是让很多观众至今都念念不忘。释小龙饰演的陈真算是一板一眼，没有什么特别出彩的地方，但是却也让观众挑不出毛病。大侠霍元甲播出时，小梁还是很期待赵文卓和释小龙的表现的，现在谈不上失望，也说不上来惊喜吧。提起释小龙，观众脑海中就会自然而然地浮现出他小的时候光头的小模样，3岁就开始练武，5岁就凭借旋风小子火遍娱乐圈，小光头有武功高强，很多观众非常也是非常看好释小龙，甚至在娱乐圈释小龙还有李连杰接班人的呼声，